用简单的食材让你们吃得更健康。大家好，我是营养师小青。今天我在评论区看到有朋友咨询说有没有化痰的汤。确实啊，现在的天气呢比较干燥，我们饮食呢多以滋阴润肺为主。今天呢，我就给大家带来一款化痰止咳的汤。雪梨具有滋阴润肺、止咳化痰的作用，白萝卜可以消炎、止咳化痰、理气的功效。下面呢，我教大家煲一下这款汤。今天我们准备的食材有雪梨1个、白萝卜150克、冰糖10克、陈皮5克。我们把白萝卜给它切成块，把雪梨一开为2。砂锅中准备2斤水，我们把雪梨倒进砂锅中，放入白萝卜，倒入陈皮、冰糖，大火烧开，改小火煲30分钟。大家好，现在我们这款汤呢已经煲好了，打开锅看一下。陈皮含有挥发油，有祛痰的作用；白萝卜含有维生素 C 和锌元素，能增强人的免疫力，提高抗病能力。我们现在呢给它盛出来。大家好，今天我们这款雪梨汤呢就煲好了，味道呢甘甜可口。雪梨呢性寒，像脾胃虚寒者或者血虚的朋友呢，尽量少食用。今天我们这期视频就到这儿了，想了解更多健康知识，点击关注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再见。